注意看，印度阿三将自制的钓鱼装置用力插进河边的泥土中，为了能成功钓到大鱼，他一连在河边架起了4个这样的钓组，然后将早上买来的鸡爪挂在鱼钩上当诱饵。将4个诱饵全部挂好后，阿三便开始拉动滚轮上的鱼线，直到将鱼线拉出7、8米的长度。伴随着他猛地一甩，就将鸡爪扔进了恒河的支流中。将所有钓组设置好后，阿三就离开了现场。经过了半个多小时的耐心等待，此时滚轮上的鱼线被拖得疯狂转动起来，这肯定是有大鱼咬钩了。吃完午饭回来的三哥恰巧看到这一幕，立马飞速的跑了过来。他毫不犹豫的拿起4个钓组，就开始奋力回收鱼线。从鱼线上的拉力很明显，这次肯定上钩了很多鱼。只见三哥收线时更加卖力十足，但由于大鱼在水里挣扎的太久，将体力消耗的所剩无几。阿三也是3下5除2的功夫，就成功将黑色身影的鱼儿拖到了岸边。近距离一看，才发现原来4个钓组竟上钩了4条活蹦乱跳的革胡子鲶。三哥瞬间激动不已。这种鲶鱼也叫粪坑鲶鱼，又名埃及唐狮，是一种偏肉食性的杂食鱼类，能够在极端恶劣的环境中生存。三哥也是毫不嫌弃的将其提进了大盆中。那么小伙伴们，你敢吃这种埃及唐狮吗？